好，接着步上红毯的是入围最受欢迎潜力新的五位新晋艺人，包括了 Cheryl 周智慧、 Shanice 许淑宁、 Cheryl 郑希妮、 Shawn 陈佳杰，还有王文慧。最受欢迎潜力新是今年新设的人气投票奖项，演艺资历在五年或以下的新人都有资格参赛，而今晚人气最高的三位将获颁讲座。今晚谁会得奖，就让我们拭目以待喽。